花莲铁道电影院迎接清明连假四月四号妇幼节这一天，特别带来了经典电影《小鬼当家》，邀请家长带着孩子来影院观影。而搭配清明连假，铁道园区也举办了主题市集，邀请街头艺人带来精彩表演，吸引了很多民众来到园区。临近东大门夜市的花莲铁道文化园区一馆花莲铁道电影院，四月四日儿童节这天举办娃娃车电影院，播放经典喜剧电影《小鬼当家》，鼓励家长跟小鬼头们一起欣赏高规格的顶级影院观影乐趣，并贴心准备哺乳室等标配，在妇幼节这天一起回归影迷行列。那我们今天在儿童节这一天有举办一个亲子场次的电影放映，叫做娃娃车电影院。那我们所放映的电影是影史非常经典的一部很好玩的电影，叫《小鬼当家》。那今天它之所以叫小鬼，叫娃娃车电影院，就是让我们一般家长会很担心带小朋友到电影院去看电影。那娃娃车电影就是让大家可以不用担心孩子会吵，那在这边可以很尽心很放松的一起看电影。那再来就是我们防疫的措施，因为前几天刚好有疫情的足迹有重叠到，那因为我们前几天的电影是没有开放的，所以大家可以安心。不过我们还是做好有酒精的消毒跟每个月有固定的大消毒，甚至我们每个人员在前一天也做好那个检测，去确认说我们员工都是阴性的状况下，然后才可以为大家服务。那么每个场次的结束之后都有做酒精的消毒，所以请大家可以放心。另外，花莲铁道文化园区迎接清明连假，也举办铁了心春乐出游市集，包含美食为主的春食市集、玩具动漫市集等，更邀请来自台北的街头艺人带来精彩的水晶球表演。尽管连假人潮来，疫情也来，园区仍做好清洁消毒等防疫措施，期盼让民众玩得更安心。记者蒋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